群里的家人，大家好，非常感谢宝珠老师对我的这样的一个介绍啊，我非常非常感恩。实际上呢，我做的仅仅是很微薄的一点点，只是呢，希望通过呢我个人的一些经历，结合我对当下的这个地球特殊时间段的这样的一个事件呢，给大家一些我所知道的这种，或者说我感悟到的一些信息，或者说理解，帮助大家呢，就是在这个错综复杂的现实当中呢，有一个呢明确的方向性，这样的话会减少我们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的一些这种误导，或者说形成一些错误的方向。我把大家的这个问题呢，就是整理了一下，确实可以看出，就是说在这个修行当中呢，实际上存在不同层面的问题。我呢也是就我个人的一些理解，或者我个人在当下的这个状态下，我能够体验到悟到的一些东西，跟大家就是说聊一聊或者分享一下，就你们的问题，就是我能够给出的这样的一个答案。那么在我进行这个答案的这样的一个分享的时候呢，我首先想表达一点，那我所有现在提到或讲到的，是根据我当下目前为止，通过催眠也好，通过内在的链接也好，得到的一些东西、一些信息，进行的一个整合，所给出的一个当下的解读。那么这个解读的这种答案，或者说解读的内容，可能会随着我们这个事件的发展，以及未来我们所有人的这个意识的提升，很多的东西会随着这个进程呢，就是会有所变化。就包括呢，我和我周围某些已经知道的，可能确定我们要进行合作的一些人，给到的信息呢，都是根据当下我们的状态，当下这个事件发生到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给到我们。那么我们要怎么去做？怎么样互相通过某些方式呢，同频共振，在一些意识层面呢，达到一个当下的一个就是最佳的合作状态。所以所有的信息，所有的这个知识，它都会随着我们这个进程的不断的加深，根据具体的情况给到具体的信息和内容。所以说，在我们经历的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的意识、我们周围的环境、我们周围所面临的许许多多的问题，都是在时刻变化当中的。那么，这个也是说明了，在我们这个国家传统文化当中，群经之首《易经》在可以说上万年前就已经把这样的一个信息，或者说这样的一种观念思想就已经告诉我们，但是呢，实际上我们每一个人在我们世俗的数千年的生活当中，并没有意识到这一点。那么，这个宇宙、这个世界，包括我们周围的所有一切，它实际上是时刻在发生变化的。所有的你得出的一些结论、你的感受，都是在这个变化的过程当中的那一点，通过各种磁场、各种互相的这样的一种影响而形成的。这是呢，就是说，我们一定要明白，我们所处的这个环境，包括我们自己、我们自身，我们时刻是自己在变化，同时也在别人的变化当中包围的。我们的成长是我们与他人共同，这个协作、共同催化，就是达到的这样的一个一个程度。所以在这个里边呢，就是说，个体与他人之间，如果你做到服务他者最高程度的话，那么一定会在将来呢，就是收获到一个程度、意识程度最高的自己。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么我们所有的这种催化的方式，就是一种互相的之间，这个互相，我觉得是怎么讲，可能也不为过。在我和我的未来的一些这个共同就是做一些事情的这个朋友身上，我们是已经非常明确的感受到了这一点，就是说，从
这个自己的内在，高维也好，或高次元也好，那么就是他给到我们的信息，就是除了我在第一次的催眠当中，那是我第一次他给到我很具体的一个信息。那在我接下来看来呢，就是说他给到我那样的一个信息，一个是让我对我自己的这个我有一个非常明确的认识，让我对我所要做的事情有一个非常明确的认识，也就是说，那个具体要做的事情、那个方向、那个点就已经具体定位告诉我。但是接下来我怎么样要走到那一点，怎么样要去这个做到最后的这个事情，所有中间的环节，那是我自己呢，就是要一步一步去修，通过修行，一步一步通过跟周围所有的人的这样的一个合作来共同去完成的，所以呢，他们其实只是很清楚的告诉我了，那么我的未来的就是要做的事情，或者说我可能要到的某一个点，但是他们不会剥夺我作为一个地球上的普通人，在这个扬升过程当中，所有我个人应该能够经验到的这样的每一个细节，所以在我细节的这些内容上来讲，其实我目前来讲还有很多很多不清楚的地方，但是他们很清楚，但是他不会告诉我，他会给我一些体验，然后呢，会通过其他的人，通过催眠，或者说通过其他的一种方式，那么就是间接的让我去体验，让我去知道一些东西，结合我自己内在已经明白的一些东西。那么我想呢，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合作，应该说是我们在扬升过程当中，你愿意去提升自己的每一个个体，可能都是面临的这样的一个方式。那么这个方式，我个人的理解，它会避免每一个个体在扬升的过程当中，因为意识的提高，因为其他方面的这样的一个自己的提升，可能会带来的一种骄傲，或者说这种产生的一种中心感，或者说权威感，所以这些我觉得协作合作这个方式，它可以规避掉很多三维的人们在认知上，那么它形成的一些习性。这个呢后边就涉及到就是可能有一些家人提到的问题，我会可能结合具体的问题再会说一下。另外就是说还有一点呢，体验到的，在我体验到的，就是高维度的这样的一个存在。那么就是我在我的体验当中，就是链接高我，然后就是冥想当中呢，回到比较高维的这种时空下啊，不能叫时空，这个那个，他们好像没有时空这样的一个字眼，就是在高维度的那样的一个状态下。人是什么样子？灵魂是什么样子？那么那个灵魂，它就是一种纯粹的意识能量体。那我这样说的话，就是没有体验过的家人，就是完全不能理解这是什么。所以呢，就是在这个三维度的地球的这个认知系统里边，那么语言呢，是我们认识这个事物，接受这个世界，描述这个世界，就是用的应该说最权威的一种方式，一种工具。那么我们必须要借助于这样的一个语言的工具去表达，去描述我们知道的一些事情。那在高维度的这样的一个存在状态下，它与我们这样的一个物质化的世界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它用我们现在所使用的这样的一种语言去表达的话，会有很多的困难。那么有很多就是，你根本就无法用我们的这种语言去很完整的去描述它。当你这个语言，一说出来，一表达出来，就已经与你体验到的那种东西有了一些差异。那么当这个语言传递到另外听的这个人，那么在他的意识没有就是与表达的人呢，就是同频有或者类似的这个频率的状态下，是很难理解的。那么在这个理解的时候呢，就会产生很多的扭曲，很多的偏差。所以就是说，语言
或者说所有的表述，其实它都是一种方便说。也就是说在，就像我在表达的时候，我是在我能够，就是想到的，或者我能够在我的认知，在我的知识体系当中，希望是能够找到一个，最贴近。最相似，但是它本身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偏差。但是如果呢不这样说，我可能更难找到更合适的一种表述来去表达我想说的那个内容。所以呢，就是说，所有的表达它其实都是方便说。那么我在现在这个我的一个意识能量的一个状态下，我这样来表达，可能再过一段时间，我会有更合适的。更理想的一种表达。那么，我想就是说，随着我们表达，就是我们这个意识能量的维度的这个不断的提升，我们的表达，我们的理解都会随着这个过程呢，不断的去提升，不断的进入到一个更加完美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呢，就是说，它是一个不断发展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就是说我这次所分享的内容，只是代表了。我当下在这个仪式的意识能量的状态下，就是我认为最好的一个表达。那在将来的话，我随着我的意识提升、能量提升，我可能会用到更合适的在那个状态下的。那么这个就像在其实欧阳在中间我看到他发了一段这个文字，实际上也是提到了这个。我在昨天的这个分享当中用到的现代心理学的这个弗洛伊德和荣格的，这个意识的这个概念，实际上就是说，意识的这一套相关的理论或者说解读是完全存在于呢这个佛经的这种或者说佛教的唯识宗这个里边，但是大家现在对于唯识宗已经非常的陌生。即便是这个学佛学的人呢，他也很少，或者说，没有太多的这种书籍内容涉及到这方面，这方面的资料其实是很欠缺的。那么他的这个欠缺，实际上又会被这个现代心理学呢，就是所怎么讲呢？就是借助于现代心理学的这样的一个学科，就是把它里边的内容深入浅出的，以呢就是现代人他的认知的程度能够接受的这么一个层次来体现出来。那么这个里边实际上从弗洛伊德到荣格的话，其实它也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一点就是在昨天的时候，其实我还在我这边认识到了一个，北京大学哲学系就是硕士生，那么他是专门学习西哲的，就是西方哲学。那么我跟他在聊天的过程当中，我们昨天是初次见面，他是经过我们共有的一个朋友在聊天的时候，就是聊到过。就是我呢有一些这种灵性方面的体验，那么他呢知道之后就内在给到他一种感觉，就是他一定想要就是跟我认识一下，见见我，其实见我的原因就是说他自己也处在这个状态下，他自己也有很多这种灵性的这个体验，包括他现在实际上也是在修这个密宗的一个法门。佛教密宗的一个法门，那么在他就是没有信这种密宗，或者说没有真正揭开神的这个层面的时候，这个面纱的时候，他说他在学习他的西方哲学的这个课程当中，学得非常的辛苦，虽然学，但是有非常多的问题他自己解读不了，但是当他进入到神性的这个维度的时候。他曾经在他的西方哲学的学习当中遇到的很多很多的问题，基本上就可以说迎刃而解。而且呢，对于现代心理学或者说其他的一些人文社科的这个学科里边，那么出现的问题呢，就可以说一通百通。
这一点就是说，我们两个在聊的时候，因为我实际上也涉及，就是属于本身的研究的内容和学习的方向也是在这个层面，文史哲都有所涉及，但是可能呢没有那么的专业。但是对于某些问题、某些人，我们两个人的一些感受和体验，基本上就是说完全合拍，一拍即合。所以当时我们也提到了弗洛伊德。实际弗洛伊德呢，他是徘徊在灵性门口边缘的这样的一个心理学家。他自己对于灵性的东西呢，就是并没有直接的这种很明显的一个体验，应该说，但是呢，他已经把人们对于，尤其是在西方的整个的这样的一个人文社科的这个发展的脉络之上。根据他自己内在给到他的这样的一些启示，把人类对意识的理解提高到了一个层次。那么这个应该说是他非常大的一个贡献。当然，他在他的这个意识理论的整个体系当中，他也是有他的欠缺的。那么这种欠缺其实就是说，我们每一个灵魂，高维的灵魂，当你轮回在地球的这个三维世界当中。进入到这样的一个物质的身体当中，这个物质身体它有很多的这种无法与你的灵魂进行共舞的这种制约，就会造成认知上的很多制约。所以弗洛伊德，我想也是这样的一个灵魂。那么他的这个理论，他的一个这个意识的结构学说，还是启发到了他的学生荣格。那么荣格是一个什么样的心理学家？荣格是一个在现代心理学的这个理论体系基础之上，把心理学的一些东西引入到玄学的体系当中。所以说，可以看到在荣格的一些体系当中，他所形成的一些理论、一些概念，那么就是已经更加趋近于就是本性的这样的一些东西。而且荣格呢，他的心理学的体系呢是受到了易经的这个内容的启示，所以在这个层面上来讲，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每一个学科它的发展，它其实也都是在受到了某些神性的这种引导。所以这也是在我选择就是想要怎么样去表达一些内容的时候，就是想到了就是心理学上的这两个就是早期的这种心理学家。那么，在他们之后的拉康，雅克拉康，他其实又把我们对意识的认识引入到了再下面的一层。那么，整个这种心理学的一个发展，就是一环扣一环的发展，实际上它在逐步深入到每一个自我的内在意识的内层，这个自我是如何形成的？那么，在拉康的那里呢，他又提出了就是他者、他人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当然，还有现在呢，就是在学术圈子里边，那么还有一些当代就是西方，更加有影响力的这样的一些心理学家，那么他们实际上，我觉得，西方的这个学科的发展和中国的这个易经的体系，另外还有呢，就是不同宗教里边所讲的这个体系，其实是殊途同归的。那么在宗教的那些经书里边。包括《易经》的这个思想体系当中，实际上呢，现代人传承下来的很多解读呢，与他原本所要表达的东西呢，其实都是已经有了很大的出入。那么，怎么样去引导这个人类呢，走向最后的一个灵性开启？实际上，现代的这种心理学，包括其他的一些这个相关的一些学科，其实它也都是在向这个方向去引导。那么，在人文社科里边出现的20世纪非常典型的这个结构主义大师德里达，他所提出的去中心化，其实也是在引导人类走向这样的一个觉醒的方向。所以说，其实人文社科里边，在20世纪的这个西方，特别是在欧洲，它出现了一批这样的这个思想家、哲学家，结构主义大师。那么这些人呢，就是你又很难用某一个领域的这种标签去定义他们，因为他们自身呢，就是涉及到就是多个
不同的领域，它又属于哲学的层面，可能又属于呢，又跟人类学挂钩，又和社会学有很大的关系，同时呢，可能又跟就是某些思想的这种潮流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在这些里边呢，你就会看到每一个人他身上呢，体现出了不同的这种面相，但是所有的面相结合在一起，才构成了他自身这样的一个人，包括他的一些理论体系。在我们20世纪到现在，结构主义可以说是，最典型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思想体系。如果没有解构主义的这样的一个，就是在全球化的这样的一个发展，那么就没有今天我们所说的所有的个性的张扬。那么解构实际上就是解构中心，去中心化，去权威化。我们其实现在的灵性修行里边，又是体现了这样的一个就是去中心化。我们在灵性修行的很多这个朋友，那么都有一种就是感觉，包括我在前面分享的时候也提到了，这是一场呢就是极具个人性的、个人化的。具有个人私人定制的这样的一种特殊的一个灵魂的一个进化和扬升的这么一个时期，但是去中心化又不意味着在整个的事情当中它没有一个发展方向。如果我们全部绝对的去中心化之后，没有任何中心，其实就又像一盘散沙。所以在整个的发展当中，它一定是要有一个中心的方向去指导。那么在这个指导的一个大的前提之下，众生平等，按照自己的自由的意志，灵魂的自由意志。我这里提到是灵魂的自由意志，并不是我们在现在的这个世俗三维的世界当中所提到的一些，这个概念。这里边其实是有一些区别的。所以呢，就是在这个层面上来讲呢，就是我们既要有一个大的方向，那么又需要有个性化的这种张扬，个性化的一种体验，这两者呢，就是需要结合起来。如果呢，纯粹或绝对性的强调个性化的体验，那我们这个三维的世界依然无法整体的去提升。之所以形成就是这样当下的一个状态，实际上在我目前理解的这个层面上来讲呢，是由人在三维世界当中已经形成的某些固有的认知习性决定的。因为人他的无明是，就是我们处在三维的世界当中，我们可以说绝大部分人没有办法理解或者说体验到超过于我们这样的一个物质世界的之外的那个世界，那个时空维度是什么样的一种状态，我们无法知晓。那么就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又不是说所有的人同时会在同样的一个状态下、同样的一个意识维度下去体验到这样的东西，那么就会出现我们现在的这个状态，会有少数的人，因为他们个人的一些自身的一些这个层面、自身的一些本性。他自身的这个原来的就是说灵魂的这个发展历练的阶段，或者他本身产生的维度，决定了他们一定是会在这个觉醒的过程当中是属于走在前面的那一部分人。那么他们会首先就是体验或者说感受到高维度的这样的一个存在状态是什么样的。那么这一部分人你先行出现的时候，你所有的体验，对于普通的还没有觉醒、没有意识到这个高维度的这个普通的大众来讲，那其实就会在初期的状态下形成类似于这种权威，一个非常典型的这种示范效应。所以这个是呢，人的认知发展呢，我认为是必经的一个阶段。那么所有现在已经提前觉醒的人，你现在的经验，在我们将来大规模的出现这种大众普遍性的觉醒的时候，先有的人所有的这些经验，所有的这样的一些感受，都会成为某一个与你相近的，就是或者说曾经走过与你相同的这样的一些路的这个
扬升之路的这些朋友成为这样的一个群体的这种权威。所以这是一个过程，但是当我们绝大部分人意识程度已经提升到一定的状态的情况下，那么这样的一种权威它会自然的消失。这个实际上与我们三维地球世界上来讲，体会到的这种权威或者说权力是不一样的。它的这种权威、这种权力，实际上是以服务于大我的。它是越往上是越没有这种，越向上它是越会少于这种呢服务小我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说，这是我觉得我们需要就是理解的一个前提。那这样的话呢，下边我就结合我搜集到的这些问题呢，就是给大家进行一个在我当下状态下的一个解答。第一个是孔雷他的两个问题，实际上这个我们已经进行了私人的沟通，但是呢，既然他已经把这个问题呢，放在了这个大群里边，那么我也呢，就是还是在这儿稍微再回应一下。第一个问题，他说我和姜子牙的这个，我在分享的时候提到我和姜子牙的这个渊源也很深。他说我轮回到了人间，他为什么没有轮回呢？实际上，这个问题的提出，可能对于很多人，甚至是很多的修行人，他还没有。就是修行了很多年，他依然对于轮回没有一个比较确定的一个认识，所以会有这样的一个疑问出来。首先呢，就是我还有姜子牙，就是从古可以说至今都在这个轮回体系当中轮回，我们都没有出离这个轮回，所以呢，就是在这个层面上来讲呢，就是说。并不意味着说我轮回到人间，他为什么没轮回？不是这个意思。那么就是在每一个人的这个灵魂的轮回状态当中，每一世你轮回的那个状态，可以称为你的整个灵魂体的一个碎片。当我们最后就是你完全。成为一个完整的我或者灵魂的时候，应该说是你会把你所有的灵魂的碎片收集回来，那么一起，那样的话，就是说你会拼成一个完整的你，而且这个你呢，实际上就是你的高我，也就是说我们内在的那个我，本来的那个我，就是它的一个完整性。所以这个就涉及到下边的问题，他说这个高我是不是和我本人长得一样？然后确切的说，是从你生命的本源产生开始就有的，还是后天形成的？如果我返回十一维度，他们会不会跟你回去？所以这个里边其实全都是在没有这种体验或者是不太清楚的时候，会形成的这样的一些疑问。这个高我实际上越是到你最高层次的接近本源的那样的一个高我，或者说，可能会，因为我们的灵魂呢，它是并不是全部，就是在我现在，体会到的，或者说在我接收到的信息的层面上，我能够体会到的一个，所有的灵魂体并不是直接全部来自于本源。那么这个会结合就是那个易经里边所就是呈现出来的一个分形的系统，那么就是说每一个灵魂它并不是全部直接来自于本源的创造，那么就是这个灵魂体呢会进行通过分形的这种机制创造出来，每一个就是分形出来的这个灵魂体它都有创造的这样的一个能力，那么在每一个就是说分形出来的这个也不能叫个体的灵魂，就是不同维度的这种灵魂，它在创造的时候呢，就是会因为我们的维度是依次向下嘛，那么就是在每一个维度里边，它都会有就是说在那个层面它被初创出来的一些灵魂，也就是说有些灵魂它是直接可能来自于本源，有些它是来自于六维度的存有创造的。或者是说，它是在五维度的一个存在状态下被那个维度的这个创造者
造物主就是所创造的，所以它在我的现在认知的体系当中呢，大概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呢，你的灵魂出处到底是来自于就是最初的一个状态，你到底是来自于哪一个维度？我觉得这个是在我们自己修行的过程当中，你通过催眠，还是说通过回忆起自己被创造的那样的一个时间那样的一个状态，可能慢慢呢，就是说自己都会在内在呢链接到这样的一部分。所以就是这样的话，就是说你的高我呢，可能最高的高我，它是会跟你最初被创造的那个维度有关系的。但是呢，比如说你在六维度，被初创，那么随着你的意识这个体验的这个提高，你的最初的那个高我可能是在高于六维度的这样的一个三维的一个角度，大概来自于九维的这样的一个指导。当你的这个在你灵魂体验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初级你是六维的，你随着你的体验这样的一个提升，你会这个达到七维，那你的高我呢会顺次就是向上提升，直到呢就是说你的维度达到最高的这个高我的这样的一个维度。所以这个我觉得，它是，高我不同层次，那么不同维度，它这个里边理解起来，我认为是有很多很多层面的信息。当然，这只是我当下的一个理解，也许在将来我还会有更好的一个理解。所以呢，这是高我，它的一个就是，根据这个问题，就是我又稍微补充了这么一点我的个人的一个理解。另外呢，高我是不是长得和本人一样？实际上，高我就是我们，你一旦知道了这种高维层次的一个状态，或者说你链接到，在冥想，通过其他的方式，你已经完全知晓了这样的一个状态的情况下，那这个问题其实就根本就不是问题，因为高我本身它就是一个意识，或者说就是一个意念，但是在这个意念当中，它又像一个怎么讲呢？核心的这个种子 DNA，它其实在你被初创之后，你的灵魂体验，所有的一切都是在高我参与或者说知晓，它一直是跟着你的，所以说在高我的这个状态下，他是知道你所有从灵魂被初创的那一刻起，你所有的经验、所有的体会，高我，你的最高的高我，他是全部知晓的，所以它是一个意念，或者说就是一个意识，它没有像我们人一样的这样的一种好像外形，不是这样的。但是呢，在高维度的情况下，它是如何变化的？它就像结合我们就是说知道的中国的这个传统的神话，我们通过电影或电视已经为我们呈现出来的那样的一种，在高维的这个状态下，他想要变换成某一个类型、某一种形体，他是有完全有这种能力的。这个其实我想一下，我还是分享一下我个人的一些经历吧。在我被开启之后的，这是18年，大概可能半年左右的时间吧。啊，不对，是一八年的清明节，其实我有，应该说极为特殊的体验。实际上，我分享呢，怎么讲呢？这个一分享出来，可能就又会在某些家人的认知当中，产生这样那样的一些疑问或想法。但是呢，就是说如果不分享，我觉得对于某些问题呢，大家可能也还是会处在很多迷茫当中。实际上，在我就是18年的清明节的时候，我那个时候其实并不完全理解这些事情，但是在我现在，到今天这个状态下，
我觉得我已经开始逐渐明白我的高我或者我的指导团队他们为什么这样安排，因为在那个时间里边，我与一个朋友呢，就是我们两个就是好久未见的朋友见面聊很多东西，因为这个朋友他也是修行人，他的第三眼或者说他的灵性悟性也是达到一定程度了，多年的一个修行人，但是呢，他并没有像我一样，就是说，虽然他的第三眼也开了，但是他没有看到，没有链接到我所链接到的这样的一些内容。所以呢，就是当我跟他聊，我的一些经历的时候，可以说我们两个聊了整整大概1天多的时间，完全是在这个非常放松的一个状态下去聊我的一些体验，因为我自己的这个被开启的过程当中，就像宝珠已经在他的催眠当中，就是体验到的，是有给到过很多非常私人的一些信息，这些信息当然跟这个扬声也都是有关系的，这个里边还包括具体的一些，就是你的工作，你要怎么去做，这里边实际我能够在现在这个状态分享出来的，也只是比较小的一部分，不可能把有些东西就是完全呈现出来。在我和这个朋友我们两个聊天的时候，除掉我自己跟我个人直接相关的一些信息，可以说我是最大限度的在我们两个聊天的过程当中，把我的整个催眠当中的那样的一些体验到的一些东西，讲述给他听。在我讲述的过程当中，其实就发生了非常神奇的事情。我自己感受不到我任何的有什么变化，但是我当时的一个意识状态就是完全与我的指导灵、我的指导团队的这样的一个能量状态是相合相融的。在我那样的一个状态下，我的指导灵，他就通过我的面容、我的五官，以那种立体化的一种方式呈现出来了，就给到了我的这个朋友，一个通过我的脸显化出来的那样的一副面孔，一个就是父系能量的这样的一个面孔，而且这个呢，就是不是说一闪而过。是随着我们两个人聊天儿，就是我的这种状态不断的稳定，就是开始的时候比较模糊，它的变化会首先从上到下，就是从我的就是眉毛、眼睛，那么然后到下面就是鼻子、嘴，就每一个部位，它都会与我不一样，就像是一个从我的面孔当中立体呈现出来的这样的一个另外的一副面孔，与我的面孔是叠加在一起，但是呢，又完全不同于我的五官，就是呈现出来、显化出来的那样的一副面孔。所以当时我的朋友非常非常的惊讶，我自己也觉得不可思议，但是我自己没有任何感受。他在我的面孔上就看到了，就是这样的面孔，这样的一个面容。然后呢，就是，而且这个呢是两次出现，第一天晚上，然后还有第二天的上午。第一天晚上就是按照大概我们估算的时间是半个多小时，然后第二天上午就说这个状态呢，在聊一些事情的时候就更加的稳定。那么在这个稳定的状态下，这个面容，这副面孔在我的面容上就是以这样的方式存在了1个多小时。那种感觉，真的是无法形容的，但是呢，他就这样在我周围，在我的这个现实生活当中发生了，出现了。那么这个事呢，就是我通过我个人的经历去给大家补充到这一点。实际上这一点呢，应该说我的这个体验可能是极具个人化的，但是呢，就是说他又是给到我，或者说给到我们有缘听到我分享的这些朋友，也就是说，当你的神性的自我达到一定的
程度恢复到一定的程度，你自身的很多本自具足的一些能力，自然呢就会帮你显化，或者说它自然就显化出很多在物质世界这个层面的这样的一些你能够感受到的这样的一些东西，它跟你呈现的方式可能不一样，但是呢，这种方式呈现出来的一定是带有那种奇幻奇妙性的那些东西，真的就像活在神话里一样。所以说我通过我的刚才的这个分享以及我的前边的一些这个解释，那其实高我呢，就是它没有像我们人，就是一样的这样的一个物质体，但是呢，它到以很高的一个程度，它可以通过很多的方式去显化、去表现、呈现他们自己。那么这个呢，就是是我们，在我们的灵魂的这个生命体本源产生的时候，它就已经一直和我们在一起，所以这个不是后天，它是一个先天就存在的。那么这样的话，也就不存在说这个问题的后半段，就是说我反会时以为他们会跟我回去吗？实际上是他们在召唤我回到就是自己本来就在的那样的一个维度。那这个孔雷的这个问题呢，我就回答到这里。下面是行者关胜家人的这个问题，他的这个问题呢有三个。第一个是涉及到，就是说在灵性的一些信息，就是当中蓝鸟人科里讲到的地球是扬升到第四密度，这与我所提到的这个第五维度，或者说这个维度和密度之间的关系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就是蓝鸟人和科里的这些信息呢，实际上我是偶尔很少量的就看了一些。他们所讲到的具体的这个扬升的密度或者说维度，我目前就是并不太清楚是什么样的一个这个内涵。具体说我所讲的这个维度，实际上我觉得，我也并不是特别的从概念理性的角度呢，能够把它说清楚，因为我在就是被开启的时候是直接告诉我，就是是这样的一个维度的这个定义也不能说定义，就是这么一个分法，一个说法，他就直接告诉我了，所以呢我就也就直接就这么接受，认可了。那么这个问题呢，所以在这儿呢，我可能当下给不到你一个就是比较合理的或者说这个一个你认可的一个答案。那么这个呢，可能在将来，就是我进一步去体验、去理解这个维度和密度的时候，希望以后有时间的时候，在更理解更充分的时候，给到你这个答案。这是第一个，就是我就暂时呢，只能提供就是这么一点信息吧。那么第二个就是多个信息渠道提到，2019年是个特殊的年份，会有很大的转变，很多的灾难，同时呢，地球和人类会有很大的提升吗？事件会发生吗？这个确实是有很多的信息当中都提到了，2019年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年份，的确是这样。我想我们刚刚走过了这个半年多的时间，发生的在全球的这个范围内发生的很多事情，它已经是让我们逐渐感知到，尤其是在这个灵性的圈子里边，已经感知到这个全球范围内的这样的一个环境灾难的这个频率是在增加的，那么这个和地球和人类的扬升的确是有关系的，因为地球在这次的扬升当中，它会有一个能量彻底的这样的一个调整，那么地球能量的这种调整，它会通过我们所说的灾难来发生，这个就像是什么呢？我们每个人，如果你身上的这种病菌，不利于你的身体的病菌太多了之后，再经过一段时间，那人会生病。最典型的可能我们会发个烧。那么你发烧的过程当中呢，会通过你自身的这样的一个系统，把这些对于你的身体不利于你的身体就是生存的这样的一个就是细胞的，就是
细菌的这样的一个群体呢，把它消除掉，把它消除掉一个这个什么程度呢？在你当下的身体能够接受的，能够承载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其实地球也是这样，我们地球这一季文明人类的这个发展到现在，已经带给了地球巨大的，就是已经无法再继续维系下去的这样的一种负能量。所以地球呢，它必须通过它自己的这样的一种发烧，把这种负能量呢全部给它抖落掉，全部呢就是给它去除掉，重新就是为自己呢把这个正能量的这一部分呢就是给它提升上来。所以呢，就是说我们接下来经历的这种环境的变化还会呢更加的恶劣，我们还会遇到就是越来越多的这种灾难，这个。最终的这个终极的事件的一些发生，应该呢，在我当下的这个理解上来讲，都会与事件是有关系的。所以是随着地球上的这个灾难的不断的增加，而且呢，程度不断的这种就是剧烈，这些在灾难面前，全球性的灾难面前，只有到那样的时刻，所有的人类，可能或者说绝大部分的人类才会真正的觉醒。就是说，大家对这个区块链可能这个是新朋友比较多嘛，因为大部分人都只知道怎么去买币卖币，就是说去靠炒币来赚钱嘛。就除了这个以外的话，我觉得你们还是有必要的话，多学一点区块链的一些东西，就了解这个区块链到底咋回事，怎样去投资这些价值项目，怎样从这个里面赚到钱，是吧？但是你就要学习一些有价值的文章，你就不能说哦，看哪些技术操作又赚了多少哦。我跟你讲，就是说所有的 K 线分析的话哈，可能的话在币圈的话，因为很多都是庄家操纵的，可能就不像你们想象的那么准。但是这个艺能大师的话，他也分析这个 K 线，但是在就是你们在了解这个 K 线之前呢，有必要去了解一些区块链的这些投资逻辑。其实，人的这样的一种在认知上的这个悖论，实际上就是整个我们人类的这个历史的一个书写，历史书写出来的所有的这样那样的一些东西，当我们从很宏观的角度去，思考的话，那么就是人类的历史其实就是不断背离自己、超越自己的这样的一个发展阶段、进化阶段，都是在某一个状态下走到极致，走不下去了，人类才会在那个状态下幡然醒悟。那么再回头当然不是沿路返回，一定是在认知提升的一个基础之上，那么螺旋形上升。这个像马克思恩克斯的那个一些论述当中也是提到了这一点，人类的这个发展它是迂回螺旋性的一个向上发展的过程。人类呢，总是会在灾难的时候，就是才会呢反思自己，彻底的反思自己，然后在灾难面前呢，才会就是互相，就是以大爱的方式团结在一起。所以，这个在人类的这个历史的过程当中，历史的发展当中，我们其实是可以看到很多很多这样的影子。那么这一次依然如此。就像我说的，刚才提到的，就是我按照我接收到的信息，包括还有其他一些朋友传递给我的，他们的一些信息也是这样的，就是在这一点呢，可能我们给到的信息呢，基本是可以说是一致的。这个灾难以后会呢，这个逐步增加，直到最后可能一些彻底颠覆性的事件，颠覆性的这个时刻到来。所以说，地球，那么就是它的扬升，是通过这样的一种特殊的方式，那么给到人类，让人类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去真正的找到自己内在的东西。所以这个呢，就是第二个问题，我想我的这个解答当中，第二个问题当中涉及到的。灾难的发生和人类地球的提升其实是本质上相连的。它为什么是相连的？就是刚才我也提到了，那么事件会发生吗？可以说事件一定会发生，但是呢，
这个事件到底会在什么样的时间点发生，是需要预测的。所以在当下所有的信息当中，都不可能，或者说也没有一个完全确定的时间点。所以说，地球，那么就是它的扬升，是通过这样的一种特殊的方式，那么给到人类，让人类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去真正的找到自己内在的东西。所以这个呢，就是第二个问题。我想我的这个解答当中，第二个问题当中涉及到的灾难的发生和人类地球的提升，其实是本质上相连的。它为什么是相连的？就是刚才我也提到了。那么事件会发生吗？可以说事件一定会发生，但是呢，这个事件到底会在什么样的时间点发生，是需要预测的。所以在当下所有的信息当中，都不可能，或者说也没有一个完全确定的时间点，因为这是一个动态的一个平衡状态。首先，地球自身它本身就是一个宇宙当中意识生命体，那么它自身会通过它自身的方式，那么对于这个自身的负能量就是进行了更多的这样的一种调整。那么在这个调整的过程当中，我们人类的意识能够提升到什么样的层次，是不是在地球自身能量的这个调整当中，我们会帮助到地球？因为就是说，如果说呢，地球自身靠它自身的能力，包括外在的这个宇宙当中的一些力量，这个帮助到它，它其实是完全有能力这个达到自身的这样的一个能量调整的。如果不考虑人类的话。那么，但是呢，就是地球上的人类还有生命非常多，宇宙的高层和地球本身，它又是非常爱这些生命体的。就我把这个人群的这个逻辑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说人的社区的话，人也看重，但是目前就是说币圈里面很多的这些项目，他们的价值都来源于，就是说这个社区的共识越大，那么他们的这个币的价值就越大，但是。现在市场上面很多的传销币吗？他们就只能够拼共识嘛，就是说，但是你拼共识的话，币圈的流量一共就这么多，是吧？你拼共识你拼不过人家的，人家随便就是说，找一个团队，找一个直销团队或者传销团队，他们旗下有很多的这些流量，所以说拉过来的话，你 Horizon 的话，他就不是特别愿意走这种路线，所以说人的话他就决定嘛，因为他有一个应用叫了一个侧链 Sidechain as a Service。侧链要服务于这些企业，因为它确实是人要打造一些能够服务于现实企业的一些应用出来，让这个 Horizon 的这个代币来增值。就像自己的孩子一样，就像父母爱自己的孩子一样。所以说呢，在这样的一个能量调整的变化过程当中，又希望通过呢，就是更多的方式，刺激到人类的这样的一个认知麻木的状态，然后呢，让更多的人类呢，就是调整他们的频率和意识，和地球呢这个同步，就是进行能量的调整和扬升。所以在这个状态下，人类的这种能量意识状态，它是一直也是会处在一个呢，就是动态的这样的一个发展变化过程当中。那么地球的这个能量动态的平衡发展和人类的这个整体的这个集体灵的一个意识能量的一个动态，在什么时候能够会达到最大的一个契合度？那么这个我想，在我当下这个理解的状态来讲，应该那个就是事件发生的一个时间点。但是呢，这两个平衡在什么时候能够达到最佳的一个契合状态？这个就要一方面要关注地球自身的一个能量变化的一个状态，还有就是人类整体的这种意识能量的一个存在状态，这个是最复杂，最不好把控的。那么在这个人类整体的这样的一个能量意识状态，它的层级、它的状态，怎么样去考量？在这个里边呢，应该主要是通过在我们地球世界上的所有的人类，包括地心人类和其他的这个生命体综合的这样的一种考量下，才能够就是
达到并且能够被认知，这种被认知、被判断出来这个集体灵的状态，普通人可能达不到。或者说，普通人本来这个意识能量可能维度低的人呢，他又不大可能在这样的一个比较短的时间段里边呢，去达到呢就是这种维度，所以呢就会出现了就是。从高维度，最高维度的这个层面，它会有一些特殊的安排，给到特殊的人、特殊的群体，那么以保证呢，就是整个的事件在最后的这个时间段呢，就是发生，并且呢，有一个完整的过渡，所以这个是最高层次，它有就是特殊的这样的一些安排，那么在这个里边。给到的特殊的人、特殊的团体，他们都会在这个之前做好充足的准备。如果遇到困难的话，高维度都会给出相应。所以，在这个我目前就是说，认识到的这样的一个事件当中，或者说我体会到的这个过程当中，它有不可避免的可能就会出现，不能说权威，是说引领。就是引领的这样的一些人或者说团体出现，那么这个呢，具体是一些什么样的形式，当下呢就是不会给到最具体的信息，只是说给到你相应的一些人一些团体，那么要怎么去做，那么将来这个具体的呈现呢，它会随着整个事态的发展，根据当下的情况给到最适合的信息。所以呢，就是所有的扬声的具体的信息，尤其是地表、地球上的这个具体的信息，都会随着事件的发展，逐步呢，就是给出来。所以在我们目前接收到的这个信息当中呢，就是说，这种灾难呢，一定是和我们的地球的扬声和人类的扬声有关的，而这个事件呢，应该说也一定是会发生的。那么它发生，如何发生，具体在什么时间发生，就是刚才呢我分享的，就是我当下理解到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这是呢第二个问题的回答。那么第三个问题，如果太阳闪焰发生，将会让地球电力和科技消失吗？人类如何生存？怎么说呢？地球上的电力，电实际上。属于宇宙当中，它有一种说法叫比较低维度的这个文明体系当中叫电磁文明。人类地球上的电力和科技其实都是属于电磁文明当中的这种一部分，它是比较低级的。当就是说整个地球的和人类的扬声出现的时候，那么我们扬声的这个维度，已经就是超出了三维的世界。那么相应的这些文明的程度，应该说绝大部分。都会消失，但是呢，当下我们科技当中出现的有一部分可能会保留下来，但是具体是什么呢？可能将来还会，有具体的一些这个信息，或者说具体的一些，很前沿的科技，让人类呢事先会有一个，过渡阶段的接受和理解。所以说，电力或科技当中的一些东西，它的消失和这个。保留都是呢，注定的。所以呢，就是说，我们所认为的，理解的某些东西呢，就是一定会随着文明的这样的一个整体的提升，因为它已经不适应在高维的这个时空的发展，那么消失是必然的。人类如何生存，这个实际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具体让我现在怎么样来回答，我觉得我也不知道。但是呢，可以肯定的是，在我们扬声之后，或者事件发生之后，我们这个人类的，你的，碳基体的这样的一个肉体会发生变化。因为在我们维度升高之后，它不可能以我们当下的这样的一个碳基体的形式存在，一定会发生变化。但是呢，它会。人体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具体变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我觉得现在真的我不知道，我可能会
想象一些，但是那只是在我目前的状态下，可能我的内在的这样的一种感知，不一定是在我们扬升之后，真正我们可能要存在的这样的一种状态。那么当扬升之后，我们人的这种碳基体呢发生了变化，围绕我们这个身体的就是这样的现在三维世界的这种生存的方式，那可以肯定的，一定也是会随着你的身体的变化而变化的。所以呢，未来那样的一个新的人类的这个身体，它怎么样去生存，那个是在接下来在扬升之后，那么就是所有的那个状态下的人类呢，可能要共同面对和去探索的一个问题，在我们当下的这个状态下，无法呢去完整的预测或者说去感受那个状态，所以这个呢就是说如何生存，是在扬升之后，那个时候会有很多的存有，包括我们自身会根据我们呢就是当下在那个时代的状态，就是进行新的探索。好，那。行者观胜的问题呢，我就回答到这里。下一个问题是欧阳的问题。欧阳的问题它是分成了三个，我就按照他的这个顺序，因为中间的有别人其他朋友的一些问题，我就按所有问题提出的这个顺序来回应一下。欧阳的第一个问题，他提到就是分享的信息内容涉及到的层级、权威以及你的老师身份。那么与分享的这个目的所提倡的平等和每个人拿回自己的选择权，就是在这个层面是怎么样去考虑组织两者的并重并平衡的？我觉得欧阳的这个问题其实提得非常好。我自己呢，就是个人的这些经历和体验，包括我回到的这样的一个维度，在整个的这个灵性觉醒的过程当中，它是我的个性化的一个扬升一个扬升的体验，带有特殊性。同时呢，它因为这个层级比较高，所以呢又自然的会涉及到所谓说的这个权威这样的一些层面。那么，而且在我具体的这个接触到的这个信息当中，它的确又涉及到了就是很多呢不能被完全公开。或者说这个在当下的这个状态下，我完全分享出来的一些内容，所以这个里边真的是涉及到了很多层面的这样的一个矛盾，如何去平衡？作为我自己来讲，我是很少，跟人讲或分享的时候会提到很具体的一些东西，我都会是以比较可能模糊的状态，比较模糊的一些说法，来去表达就是一些内容。可以说这一次的分享是我第一次在这样的一个公开的场合，就是来比较多的讲到了一些。我之前是非常怎么讲呢？就是在意自己所表达的这些内容，我不愿意就是说在我的表述当中给别人带来一种压力，或者是说给别人带来一种好像我是权威。我来自灵魂的这个层级，出处的层级很高，然后会怎么样的这样的一种状态，这个是我非常不愿意，就是通过分享就是产生的这样的一种效果，而且呢，就是我也非常就是避讳就是提到所有的这样的一些内容，但是在还有一点就是在之前我在某些群里边。只是可能就我个人的一些理解，在某个层面提到了仅仅那么一点的内容，就是提到就是说我可能就是在某一点上，就是通过在内在的链接联系到了比较高维度的这个生命体，给到我的一些内在信息。我当时的一个分享呢，就是说我在写这个语言，我是用这个文字就是去分享的，在那个文字分享的过程，我在形成文字的时候，我内在还在想，我这样的一个表达会不会给某些人就是带来某些认知上的这样的一个怎么讲呢？就是误解，认为我好像是在
炫耀，或者说是在什么样的这么一个心境状态。其实我在写下那一段文字的时候呢，我内在就已经在这个层面就有了这样的一个觉知，我不想就是产生这种想。但是呢，当我把那段文字呢，就是我还是把那段文字呢分享出去了。分享出去之后呢，就是真的是这个样子，就形成了就是两种不同的这种接受的状态。一种呢就觉得哦，我讲的这个很自然，他们没有觉得是有什么特殊的，他就很自然的接受，并不是说接受我完全的这样的一个观点，他就接受就是说我链接到比较高维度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得到了内在的信息，他在他们的那个部分人的状态下，这个呢他完全接受。没有任何的这样的一种，就是应激的一种那样的一种，一种反应。那么另外的就有少数的人，当然可能这个里边也有人是心里有这种反应没有说出来，有人呢就完全把他用语言表现出来了，有人就很明显的就提到了，就是说链接到高层有什么了不起，怎么？然后就很明显的就是说，当我在决定发这段文字的时候，我内在感知到的那样的一个状态，完全就是某个就是群里的那个朋友呢，他的语言里边就是反映出来的那样的一种能量状态，就是当时我就觉得哦，可能我的这个分享，就是我无论怎么样去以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去分享，都会有不同的人有不同的反应，那么就是同频率的人。接受的人，他自然会接受。没有在同一个频率状态下的人，那么就是说，他看到这个部分，他会在他的内在，由于他的频率相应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的反应。所以那次是我第一次呢，就是遇到这种状况。后来呢，我还是在这个群里向这个家人就是简单描述了一下，或者说表达了一下我分享的这样的一个初衷。我向他表示了道歉，然后呢，我就把我原本分享的那段文字呢，就是把它就删除掉了。可能在那个状态下，我就觉得，我就一直在反思，我要怎么样以这个一种语言、一种分享的这个状态，产生最小限度的这样的一个误解。然后又要把一些东西呢，该分享的东西分享出去，所以其实，在分享我要怎么分享，分享什么样的一些内容，在这个层面，我觉得我自己是一直在，在探索，然后呢，就是一直在，反思我自己，怎么样以一个状态呢，把一些我知道的事情、知道的一些信息传递出去，但是可能呢，无论我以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去分享的话，都会遇到我曾经遇到的这样的一个情形。有的人会接受，有的人会就是有他自己内在的一个这样当下状态的这样的一个不相容的一个反应，这是呢一个层面。那么另外就是说，随着我在不同的这个群里边、灵性圈子里边看到大家在修那么在讨论，但是呢，从我接收到的信息、判断到的一些事情来讲。我感觉到大家的一些讨论和判断，其实都是在围绕某一点或者说某些方面进行这种循环式的这样的一个讨论。然后呢，在这个层面实际上呢，或许有一个就是对有些人是有提升，但是对有些人实际上你会发现他一直在某个状态下不停的去循环。不停的去通过他的一些体验呢，在其实在解决他同样的一个状态下的这样的一些问题，而且呢，就是在我接触到的这些修行圈子里边的这个群里边，大家分享的一些东西，还有呢，就是可能表达的一些东西，我感觉出来，其实有很多人他的内在其实对于这个所有事件的这种发生，所有事情的这样的一个。真实的状态其实真的并不是那么清楚，因为在通过他们的分享，通过他们的一个内在的表达，我在我的那个状态下，我已经感觉到了，就是他们为什么会分享这些内容，那么说明他们的内在意识状态、认知的状态是在什么样的一个状态下，
那么还有呢，就是说，很多人在讨论的过程当中，他的表达，他为什么会这种表达？他的这种表达其实已经揭示出了他自身认知的这样的一个什么样的程度，什么样的状态。通过这些呢，就是我已经明显的就在我的这种理解的状态下，我发现就是在这个里边需要有相对呢比较怎么讲比较确定的一些信息，或者说一些这样的人出现，在合适的时候。去给到大家一些在这方面的一些，相对就是在当下的状态下比较稳定的这样的或者确定的一些理解和认知，所以我是在这个状态下，而且尤其是在进入到就是接触异能的所讲的一些东西，进入到他的这个群里边的时候，出现了，就是说，在我看来呢，有一些很明显的这个认知和意识上的一些偏差，所以我就觉得，因为这个群里边的人很多，他的影响呢和波及面儿，包括呢，就是说对将来的周围的人的影响，一定是会很大的，所以在这个状态下，我就在想，是不是就是合适的时候，我会跟大家来分享一些就是我知道的东西，因为在我知道的这个一些事情当中，都是通过这种直接的这种方式，就是告诉到我。那么我不说，别人永远不会知道。那么就是说我说出来，怎么样说，采用什么方式，这个呢，是不是会给某些人又带来，某种认知上的一种扭曲？所以实际上是我一直在考虑的，一开始我并没有真的就是把我这样的一个知道的一些东西分享到这个群里边，我会在就是说大家分享的时候，我会在大家分享的这个时候，根据就是分享的内容，我认为就是在我当下的这个理解状态下呢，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我会以就是不同的方式呢，就是提出来。我提出来呢，实际上是希望就是说引起我们大家的这样的一个在认知上的一个关注，并不是说我一定会站在一个批判的角度去看什么问题，而是说通过我们的这样的一种互动和交流，让我们的认知呢趋向于更加正向这样的一个层面，出现更小的这种扭曲或者说偏差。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会利于我们将来整个就是觉醒的这个意识状态的一个提升，少走一些弯路。所以呢，我就会在群里就是通过呢异能也好，或者说其他的一些家人也好，分享的过程当中，我会把我不同的一些感受，然后在我可能回应就是家人的这个过程当中，就是群里就可能有人感觉到就是说，需要我去可能分享一些我在分享的，在就是提出我观点的过程当中涉及到的一些内容。这个呢，就是宝珠也私下跟我在聊这个事情，就是让我是不是可以分享一下我的一些东西。后来我就想，也可以分享，但是我分享什么，分享到什么程度，尽可能呢不让大家产生认知上的扭曲，但是呢，我还要把就是我这个所理解到的东西传递出去，这个平衡如何把握，确实是我在分享的时候，考虑的。那么你像在这个群里边，异能的很多的资料信息，大概都是来自于外在的，就是是访客给到他的，然后呢，访客给到他的，然后呢，还有从就是网络上或者说各种其他不同的渠道的这个信息，就是给到的。看起来呢，好像这样的一种信息的整理，确实这个信息庞大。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亦能进行了这个非常怎么说呢，复杂的这样的一个梳理。但是呢，就是所有的这些信息，它都是外在给到你的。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有些信息，有些事情呢，好像是大体的脉络差不多，细节会有一些偏差，但是在有些层面呢，就是我就有很明显的感觉到了这个信息它的不确定性，
或者说我是有怀疑的，但是呢，怀疑它的问题出在哪里？因为这个过于庞杂的这种内容呢，又一下子无法找到一个确定的一个答案，所以就是在这个情况下，我就想，我是不是能够把我知道的，我个人的这种，那么就是分享我个人的东西，我具体要怎么样去选择去分享，这个确实是我要考虑的，所以在开始我并不太清楚，要分享到什么程度，这个我与我的高我也进行了一个沟通，我说我要分享的话。我分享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会最合适，或者说会减少这种这个扭曲的这个状态，尽可能的保持一个平衡的状态去分享，然后在这个里面实际上也高我给到我一些这个指导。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在我分享之前和一个就是群里的家人，我们进行了这个催眠。因为这个催眠也是他的高我给到他，就是一定要和我进行链接沟通进行催眠，我知道这个其实是高我的安排，所以呢，我是在完成了这次催眠之后，在这个催眠过程当中，就是我们的信息呢，个人每个两个人的信息，包括高我的这些信息又在某些层面又进行了就是再一次的确认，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决定就是把我的部分的个人的一些信息，通过呢这个群分享出去。这样的话呢，希望给到群里呢就是一些家人在修行的这个层面，在对于这个事件认知的这个层面，有一些从我个人的角度体验到的，就是相对呢可能多一个层面的这样的一个解读。因为我觉得，在我看到所有信息当中，所有的群里边当中，没有某一个人真正从他个体的这样的一个角度去进行这样的一种分享。所以呢，这是我在分享之前，对于欧阳所提出的这些内容呢，我是有考虑的。但是呢，就是说在当下的这个状态下，就是我们所有的当下人的这个意识被开启的状态下。就是说，应该说必须有一个人，或者说一些人，要从一个比较高一些的这个层面去给到一些比较具体的一些信息，然后这样的话，我们会非常明确，就是我们的一些方向性的东西，然后呢，向着这个方向，去修行，去进行意识的提升。如果呢，就是没有这个明确的方向性的选择，很多人呢，他会在徘徊迷茫的状态下呢，持续很长的时间。这个实际上，我们的时间真的是已经非常紧张了，就是我们已经没有太多的时间说让我们在一些意识层面进行长时间的这样的一个徘徊和逗留，所以我们必须就是要抓紧时间。我们的时间真的不是很多了，所以这个事呢，我出于各方面的考虑，我想站在我个人的一个角度来讲，或者站在这个事件发生的角度来讲，我应该分享出某些内容，就是供大家去参考，根据你自己个人的情况，你去进行这样的一个参考。所以这个事呢，就是说，我在。分享，决定分享什么，涉及到层级权威的时候，包括这个我的老师的身份，实际上在我，开始的时候，我是不想以这样的身份，或者说，知识分子的身份去分享这些内容的。但是呢，就是我在讲述我个人经历的时候，可能又必须要涉及到我自己的这一部分，所以在我第一次分享的时候，宝珠其实已经私下跟我聊过，她说，我想。把这个就是，这个相当于他要发的这样的一个每天的类似于这样的一个公告式的这个信息给大家。他在他的最初的这个设计里边是把我的身份就是，给写上的。然后私下他跟我聊天，跟我沟通，说是不是可以让我自己来也来说一下。当时我跟他回应的就是说。
不用刻意去就是强调我的这样的一个身份问题。我觉得我最好是以一个就是普通的地球人、修行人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去跟大家来沟通这件事情。但是呢，就是所以第一天其实我是没有提到这些方面的。然后在第二天的分享之前呢，这个宝珠又再一次呢，就是跟我提到这个问题，在他理解的这个层面，是觉得我的那样的一个身份，可能对于群里的家人来讲，会给他们带来更大的一些认知上的这个冲击，认识到我所分享的一些内容，可能会具有很大的一个参考意义或者说价值。其实我自己考虑不想，就是说完全一下子就是告诉大家我的这样的一个身份，我是不希望，有这样的一个状态的，就是宝珠所说的所他所就是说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我希望就是不要在身份或者说地位的层面，有更多的这样的一个差异性的这种强调，而是以一个平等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与大家去分享。所以呢，这个最后呢，在第二次分享的时候呢，我实际上也还是呢，遵从了宝珠的这个一个他的一个这个要求，但是我还是没有很明确的去提到，我只是提到了我是老师这样的一个身份，对于就是我更加细节的个人的一些信息，我不希望就是大家过分的去关注这一部分，那么就是说。我呢，就是一个普通的修行人，那么就是说，以一个普通的修行人的方式呢，去跟大家去沟通，去进行分享，这是我所想要达到的这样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或者真正的一个目的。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涉及到个人的经历和体验，又无法完全避开我自己的一些经历，或者说我自己的这样的一些内容。所以呢，就是这个，就是说，欧阳所提到的第一个问题当中，所涉及到的，那么我的考虑，以及呢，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决定分享什么，整个是在这个我的准备的过程当中，其实是一直在考虑，但是呢，就是说，考虑是考虑，我把它分享出去之后呢，我知道一定也是会，就是不同的人会有不同的理解，会有不同的这样的一些认知。但是呢，这个一定是会经历这样的一个过程的。如果说群里的家人在听到我的分享的时候，对我分享出来的这一方面的内容，那么有所就是不愿意去完全认可或接受的话，如果你我们一直就是在下边还会有很多这样的一些分享、交流、沟通的机会。在接下来沟通交流的过程当中，那么我的分享是不是会让人带来一些树立权威，或者说重新建立这种中心化的这样的一种思维意识？我想，可能我们交流的越多，大家会对我的所有的这种认知、意识状态、能量状态，会有一个更加客观的这样的一个认知和理解。我自己呢，就是也会不断去反思，在这个过程当中，如何去找到一个最佳的就是契合点去进行分享，去进行这样的一个沟通，所以呢，就是如果我在沟通和分享的过程当中出现这种树立权威啊，或者说表达差异性的这样的一些东西的时候，我也希望群里的家人可以提醒我，我自己在这方面也会呢非常谨慎。保持觉知，这是我对欧阳第一个问题的回应。那下边的一个问题呢是，海星家人他的一个问题，个人的特殊性和众生的平等性如何做到完美的平衡？我想在上边我回应欧阳的第一个问题的时候，应该说也多少涉及到了这个问题的一些层面。每个人呢，他都有他的特殊性。那么每个人呢，又是众生的一部分，所以这个两个呢，个人与众生，或者说个人与整体，它是相辅相成。每一个个体呢，它的特殊性，
怎么讲呢？就是与众生的平等性，我觉得是从站在不同层面的角度去考虑。如果说站在一个真正高维度的情况下，我们都已经是众生，都已经是一个高维度的众生，也就没有所谓个体的某些特殊性。所以他这个到高维度的情况下，我们是一吗？我们是个体吗？我们是，但是在这个个体当中，我们又非常明确的能够感受到我们的意识体是与所有的这个整体联系在一起的。它就像就是你是空气当中的一个空气的这种这个空气不太合适，水就是大海，这个我觉得是相对比较合适的。那么就是说。你是大海里边的那样的一个水分子，但是你又非常清楚你是大海整个整体的一部分。那么在这个当中有你的特殊性，但是呢，就是你又跟所有的这个众生、所有的其他的每一个水分子是连接在一起的。这是就是我想理解个体与众生的一个关系的这么一个例子。但是呢，就是这个例子又无法说明的一个，就是我们灵魂创生的一个分型的机制，就是在我们每一个个体呢，就是你在被创生的时候，你的维度或者说你被创生的那个初始的那个状态是有区别的，所以呢，这个也就决定了你个人的一个灵魂体，它具有你自己的那样的一个特殊性的状态，所以说它与整个的这个宇宙的这个整体的神性的这个灵性，这个神性，它是根源上是一致的。但是呢，你又每一个灵魂体，你又具有你自己的那样的一个特殊性。比如说，像我知道的，可能所或者说我现在理解到的，有的灵魂它是被创生，应该说用时间。早晚应该会更好一些。它是最早的一个层面下，或者最高的一个分型的一个层级下被创造出。而有些灵魂呢，它是由次级的这种次级宇宙的这个造物主创造出来的。它这个创造出来的时间呢，一定是会晚于呢，就是它之上的那个层级那个维度，就是创生的那个灵魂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我不知道我这样说您能不能够理解，就说他在创造的一个灵魂被创造的一个时间会有一个早晚，这个早晚呢，它又相应的会涉及到就是说分型当中的一些不同的就是次级的这个宇宙的这个造物主，所以说这个是呢，在我目前理解的这个状态下，就是每一个个体呢，它有在这方面的一个特殊性。那由这个你初创的这样的一个特殊的一个层级维度，就决定可能你的这个，就是意识的一个灵魂的一个体验，它的结果或者说它要完成的历程是不一样。就我个人我的一个就是体验或者说我链接到的关于我的一些信息来讲的话，在我呢就是灵魂初创是在11维度，这是一个。接近源头的一个维度非常高，所以说在这个层面呢，那么我的这种灵魂的体验无法向上进行体验，那么我的体验会怎么样呢？会被降维，我会被降维，就是在下边的，就是不同的宇宙当中进行这种灵魂的体验，所以我的降维在这个过程当中。应该说没有什么人能够给我进行降维，那给我亲自降维的就是我的指导灵。这个在我后来链接到的这个画面当中，就是已经给到我这方面的信息。我的这个指导灵就是亲自降，他对我呢就是亲自降维，然后呢就是降到某一些维度，让我进行呢就是在。不同的次级宇宙当中进行这种灵魂体验，那么我的灵魂体验可以说直接会，给到他，反馈到他，在每一个就是次级宇宙当中会出现什么样的一些问题，那么就是说，因为在高维度的话，他自己不下去，每一个就是宇宙次级宇宙当中的星系。那么它的一些这种具体的生命体的那种非常非常细致具体的状态，
他们可能也不会那么的清楚，所以我是通过不同的这种降维的方式，可以说或者说多次的降维方式，在一直在宇宙的次级宇宙当中，不同的星系当中在体验。但是呢，就是说，假如说对于一个灵魂初创是在六维度的这样的一个灵魂体，它的这个灵魂体验的可能就是向上的，它通过它的一些这个就是灵魂的体验是要让它的灵魂的维度、意识能量程度向7维、8维、9维是向上，就是提升扬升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说，就是它的这种路径和方向，应该是会有区别。当然，就是说每一个灵魂体呢，它都有它自己内设的一些可能灵魂的计划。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他要选择什么样的一个就是状况去修行去提升，这个可能会根据就是给到的一些灵魂计划去进行完成，所以每个人应该说都是不一样的。那么从相对的角度上来讲，就是说我们个体和众生呢，其实或者说个人与集体之间，与神性的这个大的这样的一个整体，其实都是呢相辅相成的。但是呢，就是说。每一个个人呢，每一个个体的灵魂，它有它各自不同的这样的一些出处，就是就会具有各自不同的这样的一种灵魂体验的路径，我觉得这个是不一样的。那么实际上每一个灵魂体，像我从就是比较高的维度一路被降维向下，就是去体验，那么就是说原创处于相对比较低的这个维度。他在这个体验的过程当中，会是一路向上，甚至他也会有向下的这个提升，向下的这样的一个体验。那么所有的这些都是在经过你的体验，让你的认知有一个，就是无呃就是刚才说的那个灵魂体处于原创是在六维，那么就它也会出现，比如说像我们现在这样的一个特殊的一个。修行的一个场域，地球，那么它也是会有部分的灵魂会，向下，像我一样，就是说，像我知道的我一样，就是说会向下，就是通过降维进行这样的一个特殊场域的灵魂体验。那么在这种灵魂体验的过程当中，这种原本处在就是中间的一些维度，它的这个存有会通过这个特殊的一个场域的历练，它的。就是意识的维度会有一个非常大的，就是越级的这样的一个提升，所以这是特殊的一个炼狱的场所，它又是一个呢提升你的维度最快的这样的一个场所。这点说的话，就是说现在，比如说我异能，我生活在地球，那么我感知不到这个，我感知不到这个高灵的存在。但是呢，当我这个如果我死了以后，然后我再转世，转生到了这个高灵这个世界里头，我在那个世界里头，我会去观察我的过去，我一观察呢，就观察到了我就是这一生的我，就是观察到了我的上一生，就是作为高灵来讲呢，他会观察。他的以前的这个生世，那么我就是说，此时此刻的我实际上存在两个我，就是一个是现在我们这三维世界的我，另外一个是高维世界的我，高维世界的我他会观察到我这个存在，当我们转生的时候，我们会换一个角度，换到他们那个角度去观察当前的这个我。所以从宏观的角度来讲，每一个个体灵魂你的特殊性与呢众生的平等，从宏观就是绝对的这个层面上来讲呢，它是趋向于呢在进化体验的过程当中是趋向于平衡的，是我们在个性的这个特殊的这个体验当中，你会无限趋向于最终的一个完美平衡。与众生平等，其实众生的平等也是呢，就是我们趋向于在进化的过程当中呢，趋向到完美平衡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它这两者呢，并不相悖，而是在我们就是提升的过程当中呢，就是要达到无限的这样的一个互相。相辅相成的两个方面，但是它又是统一的。
这个问题呢，实际上就是说，肉体和灵魂在之前，我们的这种唯物的这个层面来讲，是认为他们，或者说是认为，首先我们根本就没有灵魂，就根本也谈不到和肉体的这样的一个关系。那么我想，肉体和灵魂之间的这个关系，特别是关于灵魂的存在，从古至今，它的相关的这些。就是群体或者相关的这样的一些知识和信息，从古至今就是存在的，包括在宗教里边，像佛教里边一直是在讲轮回的。但是呢，就是说，大家怎么样去接受和认可它，这是需要一个合适的时间点的。同时，虽然这个宇宙中存在很多个这个个体，但并且这些个体呢，它都有一种感觉叫我感、自我感。这种自我感呢是分层的。你像我们现在生活的这个地球呢，这种自我感，我们只能看到三维的这个层面。但是当我们升到了这个四维到六维，这个就是第二密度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观察到这个我们一往无数生的。这个历史，并且呢还能够下来去修正这些图片和画片，就是说在到了这个第二密度的时候，我们看我们这一生，地球上所有人这一生，它是一部连环画，并且呢还可以调整这个连环画，它每一页它的发生的故事。那么就是说，这个唯物论它也是在人类的这个进化发展过程当中呢，就是出现的一个，应该说一个比较特殊的这样的一个阶段。那么它对于这种玄虚的这些东西，可以说是并不完全，并不认可或接受的。这个在古代其实从古希腊的这个思想哲学体系里边，很明显其实就已经呈现出来，那它就是实际上源头应该就是说亚里士多德的这个立场。那么柏拉图和亚里士多德是分别代表了唯理。那很多这个表述上来讲呢，认为把柏拉图看成是一个唯心主义的一个这个集大成者和代表者，但是实际上柏拉图的这个体系当中，他是讲理念，也就是我们说的意识第一性第一位的。更客观的角度来讲，柏拉图他是一个唯理主义者，他是唯理念先行的这样的一个人。那么亚里士多德呢，他是讲就是以见到的东西世界为主，所以说呢，柏拉图亚里士多德可以说是他是唯物的这样的一个理论或者说认知的一个鼻祖，可以说特别是在理论的这个。完整的体系当中，他把所有相关的这样的一些东西整合出来。所以说，其实我们后来所说的唯物论的这个形成的基础，在追到有很源头的一个这个思想体系的这个基础之上，是要会回到亚里士多德的。这是在西方的这样的一个哲学体系当中，它是这样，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区分。当我们进入到真正灵性灵魂的这个层面，实际上我们在就会意识到。在这个几千年前的柏拉图，其实就在讲类似的事情。他就是在讲今天我们通过灵性的修行，我们接触到的这样的一些东西。但是呢，就是说，后边的人理解不了，没有就是这方面的一些经历和体验，理解不了这些东西。所以呢，对于柏拉图所讲的这一套体系。经过数千年的发展，关于他的分析，关于他的解读，那么就是说形成的这个理论、这个著作、这个分析，已经是，可以说无数。但是呢，我们仍然没有超越柏拉图。其实这个说明了什么？说明就是我们的人的这个接受和我们的这种认知，并不是说，随着进化而提升的。我们其实在这个层面是倒退的。其实，在神性，在其他的一些像诺斯替主义的这个理念的一个传承呢，实际上一直是若隐若现的存在于我们世俗。那么，就是关于这种灵魂的一个议题，它一定会随着所谓唯物论的一个这个普及，尤其是在中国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下。
那么所有的事情就是用易经里边的这个卦象来讲的话，那么就是说，否极泰来，那么太极否来，一个事情或者说一种认知，它发展的同时，它内在规定性的那个对立的方面也已经呈现出来，或者说与它是并生的。那么这种呢，就是或者是说是用这种肯定与否定的这样的一种二元对立的一个关系矛盾来解读，肯定性的任何一个物体出现的同时，在它的内在已经包含了否定性的种子。所以说唯物论这个，首先新灵之主义关于灵性、关于觉醒、关于这个灵修，那么它与呢，在不同的宗教当中早已经就为人类的这个未来认知埋下的这个伏笔，末世论，那么就开始呢，全部就是登场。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20世纪是一个极其极其特殊的一个世纪。在这个过程当中，人类的工业化达到了一个极大成的一个状态。那么，其实人类的这个对于玄灵性、灵魂这个层面的一个解读，也同样发生在美国这样的一个工业化呢极大成的一个国度里边。它是所有的这些面向全部呢，就是都并生在这个国家和人们的意识体当中的。那么在这些东西，全球化又把这样的一些东西呢带回到了我们唯物主义的这样的一个认知体系当中。所以呢，灵魂这个灵性、玄学这些东西会随着这种全球化它主导的一些东西。另外还有一个就是非常关键的互联网的出现，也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一个非常好的特定的时间点出现的这样的一个一种科技的由科技引导下的这样的一种工具。互联网对于人类的这个认知上的一个启示，其实远远不仅于是互联网的这样的一个本身，它有更深远的意义。所以这个呢，我们会随着认知意识的提升呢，不断会意识到这些。那么随着互联网的出现，随着这个西方，尤其是美国这样的一个相对比较自由的一个国度，它的这种灵性崛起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运动的发起，所有有关灵魂、灵性、修行、灵性觉醒、什么高维度这样的一些原来在唯物的这个状态下完全不被会提到的东西，会以呢各种各样的多元化的方式，传播出去，传递出去。所以在这个情况下，那么有关肉体和灵魂的关系的问题，它会很自然的通过各种的方式呢带入到个体的这个接受的信息和生活甚至生命当中。那么这些由原来呢人类无法接受和认知的这种生死，由肉体和灵魂的这种本质所带来的一种生死观的一个认识，那么随着我们的这种对灵魂、对灵性、对于神性的理解，生死的这样的一种恐惧会逐渐就是发生改变。当我们进入到灵性修行的层面，你进入到链接高我，了解到或者说真正意识到你是一个灵魂体的时候，你有很多很多的轮回转世，你不仅在地球上轮回，甚至呢，你可能还在其他的不同的这个维度的这个星系当中，以不同的方式去体验、去生存过。所以在理解到这个状态下的时候，或者说你有这样的一些体验的时候，你就知道灵魂是永生的，我们的肉体，那么就是它是有死的，它是可以就是老化，那么就是我们的灵魂呢，和肉体之间的关系，在这个情况下就会有一个本质性的认知上的改变。那么肉体只不过是我们灵魂的依据载具，或者说是一个工具，它让我们的灵魂存在彰显的这样的一个特殊的这个载体。在我被开启的过程当中，我的其中的一个前世是美国的一个牧师，他就出现在我的梦里边，然后他那个时候就是处在的那样的一种能量状态，跟我在被开启之前的那种能量状态是一样的，所以在那一世里边，我是
带着很多的遗憾、很多的问题、很多的纠结离开了这个世界，所以我没有呢，就是能够继续这个生存下去，完成我自己想要完成、想要做的一些事情。所以说，在我被开启的时候呢，就是把他的那个我的那个就前世的那种一种能量状态就带给到我，然后呢，就是说我这一生。不仅在我的前半生要体验到在世俗的状态下体验到那样的一种压抑的情绪状态，那么当我知道了之后，我接下来要完成的是我下半生。所以在我链接到，我的这个，在我让我我的高我让我链接到我的这个前世，并且给到我这些信息，我最后明白了之后，那么对于我来讲，我就明白生与死是什么样一个状况。那么对于死，不会再去纠结，也不会再去恐惧。我想就是说，当我们每一个人，你在链接到内在的一些东西，通过阿卡西记录也好，通过这样的一种冥想也好，或者说一些梦也好，它给到你相应的这些信息的时候，你知道了前后之间轮回的自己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我想那自然呢，对于生死的这种二元对立，就会有一个彻底的这样的一个变化。所以这个里边，你说如何切入这个信念？实际上，我觉得，不用刻意去切入，从某个角度去切入。当你自然的去进行灵性的修行，链接到所有的这些信息的时候，我觉得下面的一个问题呢，是来自于天剑家人的，他的提问是，唯有用催眠方式去开启记忆吗？身边很多50后、60后早期就修行的朋友。也算得上是星际种子了，一直在苦修，也没能忆起什么来。它与身体能量状态有关吗？我觉得这个问题上边我的一些回应可能会有一些涉及。那么针对这个问题，我再就是回应一下。就是开启自己的记忆，不是说只有催眠这一种方式。那么它是会有多种方式。这个我想，可能每一个人的这个指导团队呢，会给出呢，就是在恰当的一个机缘下，给到每个人适合你自己的一种开启自己内在记忆的一种方式。这个催眠是一种，阅读阿卡西记录也是一种。身边，还有一种开启记忆，可能就是在互动的那种。催眠状态下，或者是在互动的分享和过程当中，某些人分享的某些点会在某一个频率上与就是有些人的频率非常契合，在那个状态下呢，他会突然之间，就是开启到你某一部分的这样的一个记忆的状态，所以这个也是其中的一种，所以他会有很多不同的方式，他会以一种可能非常方便于你接受的这个状态，接受的一种方式给到你。所以这个呢，就是大家可以去逐渐去关注，也可能会是在你个人的一些特殊的经历体验当中，突然以某一个方式给到你某种就是内在的一个信息。其实内在信息出来之后，你需要在这个状态下可能多去关注，那可能多去就是感知这种内在这个这种内在记忆的开启呢，它会逐渐逐渐扩大。就像我实际上也是只是开启了那么一个小角，因为我的链接的这个画面呢，很多都是碎片化的，还没有完全能够把它联系起来，而且呢，也只是我经历过程当中呢很小很小的一部分，所以在我未来呢，我也需要自己去学会催眠，进行催眠，然后呢，就是说去学会阅读阿卡西记录，掌握其中的可能一些方法、一些技巧。另外呢，就是还要提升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意识能量状态，所以这些呢，它都是开启自己记忆的一些途径和方法。就是不是说以一种为主，你可以多种，互相呢，就是说促进各种方法可以并用。所以这个是开启记忆有很多种，自己可以去尝试找到适合自己的那一种。那么50后、60后。早期修行的朋友，他们算是星际种子，苦修一直也没有忆起什么来。他没有忆起什么来呢？这些朋友，我想可能首先在他们的身心灵的层面已经做好了相应的一些准备。他们接下来的就是我在分享的过程当中也提到的，需要就是链接，通过催眠也好，通过
阅读阿卡西记录也好，要通过一些这样的方式，或者说一些关键的点，打开内在的一些记忆，这个是确实可能需要找到一些适合自己的一些这种方法，或者说工具，或者说方式，打开你内在的这样的一个世界。这部分朋友，我认为是在身心灵的层面做好了准备，但是内在世界没有被开启。所以呢，就是我之前在分享的过程也提到了，你按照既定的一些宗教也好，或者是某一个群体的认定的修行方法也好，你去一直修修修，你在身心灵的层面可能会有一个很好的修为，但是呢，在最后的我们的这个时间点里，时间线里边，你没有链接到内在的这样的一个世界的话，你的内在世界打不开，那么其实你再怎么修，你还是没有办法悟到最为真实的本源的那样的你的一部分，或者说最为真实的宇宙的本源的那样的一种状态。所以在这个情况下，这一部分人或者有这样经历的人是说，他做好了他内在的准备，但是呢，内在的这样的一个灵性的层面，内在自我的神我没有被开启，一定要想办法开启自己的这一个部分，找到那样的一个关键点。在我当下感觉到的情况下来讲，就是他们的身体的能量状态应该说已经相对比较稳定，但是呢，就是已经到了一个突破点的时候，如果无法打开自己内在的世界，那么他的身体能量的状态可能就会让他的认知呢，就是停留在某一个状态之下。当你打开你内在的这样的一个阀门，或者说一个开关，那么就是结合你当下自己的一个能量状态，你的意识的提升会非常快。所以呢，很多早期的这样的一些朋友，他在修行的时候，我觉得在我当下能够认识到的层面是处在这样的一个状态，他就是已经有了很好的一个内在的修为准备，但是呢，这个时候需要找对相应的方法，打开内在的这样的一个开关，让自己去飞。内在已经准备好的这个修为，再加上开关打开之后，可以说是如虎添翼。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在接下来的这种修行当中，那真的是会有非常大的这样的一个变化和提升的。那这个是我对天剑家人的这个问题的一个回应。下面的也就是最后的一个问题，还是就是欧阳提到的这个问题。他说这是一个结合海星和他第一个问题的问题，就是任何组织的腐化来自过度的层级失衡，走向权威控制，如何感知并警惕任何人及组织中的崇拜仰望倾向。这个问题呢，我觉得就是首先应该说是我们地球三维，这个问题是首先在我们地球的三维的这样的一个世界来讲呢，它存在的比较典型化的一个问题。这个当我们的意识程度上升到高维的时候，那么就这种比较，用欧阳的词来讲，就是比较腐化的这样的一种组织或者说集体，它这种出现的情况是极少的。那么就是说，在我们这次，我认为在我体验到的这个当下的状态下来讲，那么就是传统的世俗社会的这样的一些组织也好，一些机构也好，那么它这种存在状态已经呈现出来的，就是过度层级的失衡，走向绝对权威的一个控制。这个实际上无论从哪个角度，我们都已经是在体验当中的。为了我认为哈，为了克服或者说避免就是在灵性修行的这个过程当中出现就是权威或者说绝对中心化的这样的一个就是结果后果的发生，那么在就是高维度，它在设计我们这个灵性修行回归的这个
路径当中，或者说方式当中，我认为他们已经考虑到了这一点。因为在整个人类的三维世界当中，因为它的二元对立，它最终认知的发展，它一定会发展到二元对立的某一方啊，发展到最终的一个极性阶段，会出现绝对控制啊，绝对权威这样的一些认知上的一些偏差。那么这个是体现在二元的这个人。那么就是在灵性修行的这个状态下，就是他设计的这个形式或者说路径，就是通过一个什么呢？互相激发，就是同频共振，不是说把所有的信息或所有的东西全部给到某一个人，他会是以一个团体协作的方式。比如说就是我已经体会到的另外我周围的某些朋友，我们也已经很明显的就是同时感受到了这样的一个状态，同样的一个信息，他不会完全给到某一个人，即便是这个人可能很关键很重要，他也不会完全全部给到他，一定是呢在能给到的情况下给他一部分信息，然后呢另外的一部分信息会通过其他人的一些方式，一些催化进一步给到，或者是说通过一个第三方的什么样的一个个体的体验，就是呢体验到这样的一些就是信息，然后这个信息给到的过程当中，就是几个人或者说涉及到的几个人会互证，就是大家互相确认，因为每个人都是被给到了其中的一部分，所以呢对于未知的那一部分呢，每个人其实又都这个不确认，因为这种对于另外一部分的不确认，所以他会对自己得到的这一部分信息呢也会产生一种怀疑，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会在群体当中共修的人当中，同频的人当中会给到就是另外的某些信息，然后呢通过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大家互相分享，会就是得到就是共同需要你们去做去共同就是认可的那一部分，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大家就感受到了彼此的这样的一种同频共振的状态，那么感受到了就是大家在这个状态下那种和谐的一种状态，那这个我觉得就是体会到爱，大家彼此之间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那样的一种互爱共生，互相协作，这个协作完成某一件事情的那样的一个体验。所以在我体验到的这个今天体验到的一些事情当中，我已经很明显的感觉到这个状态，那么这个状态就是说它就规避掉了就是就是崇拜或者是信仰的这些东西，那当然这种呢就是会出现在同频的状态下，但是呢在不同频的状态下，如果你的频率已经是远远高出某一个群体，当你表达出来的一些东西对于他们一定会在某一个阶段就是某些群体会一定在某个阶段去对某一些就是扬声相对比较早一些，比较在前面的一些这种群体产生这样的一种暂时性的崇拜或者说仰望，但是呢就是说当我们要进行一些非常就是有效的合理的这样的一些引导沟通分享，那么当就是接下来的人他们后面的一些人或者说后面觉醒开悟的这样的一些人，当他们的这个意识状态提升到一定的这个程度的时候，这样的一种崇拜和仰望我觉得是自然会消失的，因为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大家可以同频的状态下，我们就可以体会到我们共同去创造的那种乐趣，那么在共同创造的这个乐趣当中，我们每一部分每一个个体有我们每一个个体所发挥的作用，在这个大的这样的一个就是体验的这个过程当中虽然说会有就是重要的这样的一个团体甚至说个体的出现，但是所有的
团体也好，个体的也好，它都是在整个整体当中的一部分。那么，所有其他的每一个个体在这个整体当中都发挥着自己的作用。所以呢，就是说，在那个状态下，就像我们人理解我们人的这个整个身体，你说你的头部重要，还是说你的腿重要，脚重要，你的心脏？那其实就是说，你的头部的这个位置发挥着头部的作用，心的位置，心脏的作用发挥着心脏的这个作用。那么你其他的每一个部位，身体的其他的每一个部位，每一个汗毛，每一个脚趾头，每一个细胞，其实它都在发挥它的作用，它都构成了我们整个人体的这样的一个完整的这个整体。所以在这个层面上来讲，没有谁重要，谁不重要。只是说你处在那个位置，你就要发挥你在那个位置的作用。那么，并不是说，你在头部、大脑这个层面，这个细胞它就是占有绝对的这样的一个主导地位、中心位置，那么就是它就是绝对重要的。而你身体的脚趾头那个部位的那个细胞，它就不重要。其实不是这样的，你的脚趾头的那个部位。甚至是说你其他的更微小的这样的一些部位的这种细胞也好，或者说那种生命的某些表现形式也好，和你的大脑部位、心脏部位、重要关键部位的这样的一些细胞，它是一样重要的。那么认识到就是我们一样重要，是平等的，不需要有那种崇拜、仰望的这样的一个就是状态。那么前提是我们的意识状态要达到相同或者说相似的这样的一个层级和认知的这个水平，那么所有的这种在三维的世界当中出现的这样的一种仰望、崇拜，或者说树立权威的这样的一种现象，才会消失，或者说才会得到最大程度的这种弱化。但是我觉得呢，可能这是一个过程，因为人类的三维的这个认知，它已经习惯了这种二元对立的这种方式。他是已经习惯了，就是说，在他所有认知的过程当中，会有一个权威的这种出现，因为我们所接受的所有教育的这个思维状态都是这个样子的。就像我们现在知道的，我们接受教育当中，我们本能的会认为课本就是一种权威。课本上所用这种语言文字很正式的这种印刷体印刷出来的，这些文字所表达的内容，它就是权威。所以其实这个是。教育的这样的一种体制，已经把这个三维人的这样的一种认知呢，潜移默化的，就是建构起来。他一定要通过某种权威的，这种确定性的认知，然后呢，帮助他去做出一些决定。所以这种呢，二维的这样的一种这个权威化的这样的一种认知的建构，其实它已经内化在我们。很多人的这个就是意识当中，你没有感觉到它是怎么样形成的，但是它早就在你的认知的体系当中内化进去了。这个其实就像这个当代的一个哲学家，福柯，就是法国人米歇尔·福柯。那么福柯的这些就是理论体系当中，其实就在讲很多这样的一个方面的内容。他的那个就是讲知识和权力，那么权力实际上并或者说所谓的权威，并不是说我们普通人认识的，就是只有政治上的某种什么样的一个状态才认为是权威。实际上，在我们的每一个层面，都有这样权力的一个就是无法遏制的这种弥漫的状态，在主导着我们人，或者说在。塑造着就是我们人的意识，那么就是我们所看到的文字，你所看到的、接触到的所谓在教育的这个体系当中所看到的所有所接触的东西，其实它都在帮你这个树立你内在的那样的一种对权威的认识。所以要想呢，就是说警惕任何人或组织当中出现这种权威意识的建立，或者说崇拜、仰望的这种倾向，那唯一的一个出路就是提高你的认知和意识能量的这个维度。你提升到一定的层次，那么其实你就会明白，我们不需要去被这个
你不需要去被就是，怎么讲呢？不需要去就是在一定的达到一定状态的时候去这个崇拜谁、仰望谁。那么其实你自己呢，就像本身就是神，神的一部分。实际上每个人都是本自具足的，所以呢，就是在这个层面上来讲，当你认知到这一点的时候，那么你会有自己内在的那样的一个状态呈现出来，呈现出你自己本自具足的这一部分。所以这个呢，就是说在世俗化的哲学体系当中，像福柯也好，或者说结构主义大师德里达也好，其实他们的一些理论体系也是在不同的层面改变人的认知，提升人的认知。那么与就是灵性修行的一些就是这种知识也好，或者说这个认知也好，实际上都是殊途同归的。那这个是我对欧阳第三个问题的回应。那么所有呢，就是这个问题的回应呢，基本上都回应完了。就是不知道我的回应呢，是不是能够就是满足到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呢，我们还可以再找其他的机会和时间，去沟通或者说分享。好，谢谢就是今天在场的各位家人。